喂，你谁？你谁？他是谁？一个形象。我们被吸进电玩里，变成游戏角色。咱伫无甲人的身躯内底。我靠！欢迎来到野蛮游戏 ，Stone 博士英勇事迹闻名天下。路比文豪斯，我跟布朗教授，教刚刚比赛，老鼠法兰克分巴，老鼠因为你55声，爸爸 boy 可爱的个性而取的。看这件。我们被困在这，必须想办法回去。